筷子兄弟又在研究啥东西了？我们的师傅拿着2副证书，在师傅这个职位上已经摸爬滚打好几年了。现在的创业市场太卷了，最近下生子太难了，不打搅他们值班了。新的超容表已到手，今天把货有计税表做一下。最后一个计税公式输好，接下去输超容数据，从基准高度开始输。电子版的超容表是 PDF 格式，先要把它转换成 Excel 格式，把 PDF 复制过来的数据进行分类，过程只需3步。再把每个超的基准高度复制到相应的工作表中，接着输中间修正表，用同样的方法把 PDF 转换成 Excel。分类这个功能太好用了，转换完成，再把需要的数据复制到相应的工作表中，最后输超容。超容表也一样，先用同样的方法进行转换，这样输超容是不是很方便？这个货有自动计税表大户在计税货有时可以节省不少的时间，而且计税准确，油画水大户的必备神器。手动计算半小时的工作量，这个表1分钟就可以搞定。所有数据都导入好了，接下去来看一下效果吧。输入液位的高度，体积秒出；输入标密和油温 ，VCF 秒出；输入吃水差，自动修正液高。高频修正也只需要点一下。这个表方便、快捷、准确。VCF 有多个油品可选，存着那几本 VCF 表可以扔了。如果提供的标密是15摄氏度的咋办？别急，这里还有15摄氏度的 VCF， 你需要的我都帮你想到了。